来一个1斤多重的大海螺啊！哎，不行，这手法。哎，还得用筷子，还得。这大海螺，别断啊，千万别断。哦呦，苦胆不吃啊，苦胆把它去了，干涩。吃下这块肉啊，都能吃啊！来，媳妇尝尝，拿，我也来一个啊！哇呀，真肥海螺！苦胆不吃。喜欢吃海螺老铁，给大飞点点上键，谢谢了。输了，来搞个大扇贝。哇，看，从来没有吃过这么肥的大扇贝啊！我的个娘嘞！哦，啊，真香！看这肉。冷霜鱼啊，老铁！哇，大肉，快，媳妇尝尝，慢点，特别烫啊！来，尝尝，拿着。哎呀，小两口，吃个海鲜还要秀个恩爱。我看你们家这一锅海鲜挺不错的啊，这一锅得不少钱吧？哪有这么多钱啊，大哥？在我们家一个菜得花几块钱呢？快给我来200块钱去！你吃不了这么多，大哥，冰箱啊都塞满这一张啊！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咱们家鱿鱼脖子啊，给来上3两包，大个带黄扇贝肉来上3两包，脆肉章鱼须再来上2包，大个葱黄肉2包，没杀的花甲肉啊，再给你炸上。来，媳妇儿开饭了啊，来个鱼须，哗，再来个牛角花。老板，哎。我上次在你们家买那个套餐啊，里面的鱿鱼脖我不是特别喜欢吃，你还有没有别的套餐啊？哎，大哥，你来正的时候，咱们家今天啊刚出一个套餐啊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是牛角花，就是说鱿鱼上面的耳朵啊，牛角花这个特别鲜美啊，来上3袋，生海章鱼须来上3包。大个带黄的扇贝肉来上2包，大个带黄的葱黄肉2包，无壳无茬的花甲肉还有2包。哎呀，老板啊，终于找到你们了，我都找你们好几个月了。怎么回事，大哥？快，再给我来一份海鲜。大哥，在咱们家这一仗用不了啊，下面有几个冰箱。哎，老公，怎么回事？给我这媳妇儿，你介绍套餐。我媳妇有点钱。好嘞。3包大个的扇贝肉啊，每包的话是200克，来上2包，3包啊，再来上3包这个鱿鱼脖子，这个每包的话400克，来上3两包，再来上2包啊，这个鱿鱼须啊，这个每包的话是250克，这个红烧啊爆炒都可以啊，再来上2包花甲肉，每包的话是250克啊，再来上2包这个大个的城隍肉啊，250克啊，来媳妇儿，快熟了啊！哎呀，老板，你这吃的什么好吃的？这个。这是咱们家鱿鱼耳花，这是大鱼上面的尾巴，太香了！快给我来个100块钱的！哎呀，大龙海边用了这么多，来媳妇儿，先别吃了，给大哥介绍一下咱们家这个耳花。哎呀，太香了！这一包是半斤多的啊，然后呢88块钱，给你2包，给你4包，给你发6包。你8包，